中国003福建号航母跳过江西号的名字，取名为福建号，镇守台海两峡。003航母采用最新的电磁弹射器，超越过蒸汽弹射器，成为继美国之后第二个国家能够在航母上用电磁弹射器发射战机的国家。003航母福建舰而且配备了歼-35隐身垂直战斗机，同时003福建舰也配备了中国全新的空警600，为003航母导航监测所有的美国或者北约来犯的军机、飞机、潜艇等等。这使中国真正成为继美国之后第二世界的海军强国。空警600的作战原理为它能提供中国航空母舰003福建舰为一个作战平台，在003的上空提供雷达指引，360度的指引，哪一个方向哪一个角度有任何的潜在威胁敌军的战机、战艇或者潜艇等无人机等潜在的军事威胁。而且歼-35垂直隐形战斗机也是中国最新型的，复制了美国 F-35 垂直隐身战斗机的功能，这使中国的航母的战力大大的提升为世界第二的海权强国的实行的目标。而且中国歼-35战机的制作已经采用了最新科技，用 3D 打印模型复合材料为全机的38%，使战机更加轻型、更加的隐形，这能够超越美国 F-35 的战机的水准。003航母原本上船为中国的端午节下水，不过因为种种原因推迟为6月17号正式下水。中国003福建舰的下水创造了世界多种的世界第一的里程碑。003航母的下水已创造了全世界多项的全球第一。首先，它是全球第一艘跨越式的蒸汽弹射成为电磁弹射的航空母舰的国家。现在法国的航母还在用高价从美国购买回来的老陈旧时代的蒸汽弹射器，可见中国的电磁弹射器能力已经超越了美国及法国。中国的电磁弹射器是采用了中压直流技术，比福特级的中压直流浇液器更加先进。所以从电磁弹射能力，中国的003航母已经成为了全球第一，超越福特型更强、更快、更飞进的电磁弹射系统中央弹射器。另外，003福建舰航母是一全球第一艘常规动力航母，配备了歼-35隐身垂直战斗机的航空母舰。中国是一个全球第一的能够为常规性航母配备垂直隐身战斗机的国家。虽然英国的女王号航空母舰配备了 F-35 垂直隐身战斗机，不过它的 F-35 是用高价从美国购买回来的，而不是自己国家制造的。中国是一个全球第一能够快速打造隐身战斗机电磁弹射器的航空母舰的国家，而美国的航空母舰打造过程是自美国从世界第二次世界大战
累计下来的五六十年的航空母舰的建造过程，而中国的飞速建造航空母舰是超越全球第一的，能够快速的打造航空母舰隐身垂直电磁弹射器的航空母舰建造能力，从短短的十年就完成了美国要用六十年完成的路程。而美国从航空母舰的打造的五六十年前的路程，已经用的军费开支简直是天文数字。而且中国从无到有，一步登天，能够建造垂直战射隐身而且电磁弹射器的航空母舰，是世界第一的打造电磁弹射器的航空母舰的国家。而且中国的003福建舰航母配备了预警机，同时追赶美国的预警机的作战能力。现在从中国的003航母从配对到隐身战斗机及预警机的编队实行，总共需要费时最少两年的晒桩路程，才能够配备成为一支世界级的隐身战斗机垂直电磁弹射器的航空母舰战队队伍。美国的间谍卫星在6月17号过来偷看了中国003福建号航母下水的仪式，他们的间谍卫星清楚地读出福建号003航母在电磁弹射器所注明的红色标语，这红色标语记录下这段文字：努力建设一支强大的现代化海军，为实现强国梦、强军梦提供坚强力量支撑，实现党在新时代强军目标，把人民军队全面建设成世界一流的军队，这使我们感受到003航母的威武霸气。福建舰003航母甲板上有三个临时的工作盆，这是为用于电磁弹射器的工作盆，主要是用于防阻海水的腐蚀，以方便003航母在建设电磁弹射器的在海上所进行的晒桩航程需要的过程的补助设备。一旦电磁弹射器完整的建设于003航母，这个工作盆就像福特级航母当初建设电磁弹射器之后就会一一拆除。我们拭目以待中国003福建舰两年后的正式成军。谢谢大家的观赏这集的003航母福建舰下水的新路程，再见。